为啥？你忘了？今天520，我一年就盼这一天，可以出去吃喽。咱们就只能在家自己复刻了。是在朝阳区，那好多快递都不发，所以我只能买到这种高站服了。那个做法和口味，我是根据那个评价拍的。您这样说，口感是那个奶油蘑菇汤。那我就用这个方法改良炒个口蘑吧。最后放两勺面粉，把这个汤汁收一收，这个蘑菇酱就做好了。酥皮最简单的方法就是用那个蛋挞皮全都给它揉到一起，揉成两个，一张擀薄包蘸粉牛排，另一张用那个拉网刀拉个网盖到最外边，收收边，先用烤箱180度15分钟，拉出来刷个蛋液，再220度10分钟。哇、这才对嘛！最后摆个盘，你看这跟原版挺像的，不是吗？我们可以去看吃吗？可以了，可以了，你俩吃吧。哦，对了，快手616实在购物节就要来了，5月20日至6月18日，上快手搜索616，20亿补贴，实在送，平台好食物在购，和我感受实在人，实在货，实在价。哎，这是找点仪式感啊。爸，咱俩一人一半啊，这样比较公平。这一半是你，爸，这个就归我了。这算什么？哇，传说中的大夫惠灵顿。哇，切到肉了，正好我中午没吃午饭，攒着肚子呢。馒头都这么好吃啊！哎，爸，你那会儿也吃啊，那会儿也不错，我都想吃呢。哎呀，这气氛才对嘛，是吧，爸爸？这还真够实在的。哎妈，不好了，我得了一种病了。怎么了？什么病啊？我得了一种不是八仙面，就会变老的病。我来不及了。你头发怎么变白了？什么是八仙面啊？这是在冰箱里找八种食物做出来的面，快去吧。你像你分八种食材，快快快！一包虾仁，鸡胸肉，肉馅儿，还有小块三文鱼，菠菜、胡萝卜、南瓜，还有点玉米。2、3、4，荤四素，八个正好。先把这八种食材全都打成泥，不过菠菜要焯水，胡萝卜、南瓜蒸熟再打。现在用这八种泥分别和成面团，每种就别搞太多了，够一碗面就行。每种食材的吸水性不同，所以配比也有差别。我的偏软一点，因为我要给他做他最爱的拉面。面团抹油封保鲜膜，醒面一定要久。八种食材面团放到冰箱冷藏，着急也得2个小时以上。先试个菠菜吧，不能揉面，直接擀开，切成粗点的长条，搓圆。开拉呀，很轻松就能拉长了，那就每个颜色切三条就够了，剩下的面团冷藏下顿吃，面一定得现吃现拉才好吃，快速的把八个颜色全拉出来就可以下锅煮了，也太小清新了吧。这种简单的拉面应该叫拉条子吧，口感特别筋道。面搞定了，赶紧给它调个料汁，夏天肯定是酸爽的雪碧拌面，味道最好，调味就是醋、生抽、蚝油，随便什么气泡水一浇就是最佳的万能料汁，再往这八仙面里面一浇，豪气量的香菜，不知道这是不是儿子需要的八仙面呀。一碗面八种食材，每一口都是不同味道的组合，才配着酸爽的料汁。儿子，哇、哦，这面真好看。哎呀，上一个还是南瓜，怎么变成菠菜了？是不是放了胡萝卜？这是鱼还是黄瓜？每一口的组合都不一样，真是妙啊！哎，好满足。你现在吃完八仙面感觉怎么样？给他吃，给他吃了啊！你这头发怎么回事？我也不知道，感觉就是充满活力。他没做过戏的，哎。如何实现儿子的零食自由？今天要挑战的是potato。 准备起去，开始研究。这薯条是空心的，这是个难题。材料嘛，主要是土豆粉和土豆淀粉，还有一些看不懂的增稠剂，那配方就靠猜吧。用土豆泥加土豆淀粉，应该能达到合适的粘度和稠度。土豆得蒸到一压成泥的状态，再调个基础的咸香味儿。土豆淀粉得用开水烫，揉成的面团才能有韧性，因为淀粉不像面粉那样有粘性。如果水不够烫，不是非牛冻流体，就是松散的样子。烫面土豆团跟土豆泥混合，一定要完全揉搓均匀，就能得到一个终极 Q 弹的大面团。我就成功了第一步。再擀成一张1毫米厚的薄片，切成20×80毫米的长方形，我就成功了第二步。就是这个样子。注意看，这不是筷子，它是个方竹签，卷一层油脂是重点。把馄饨皮裹上去，这样也好烤。刀一切，捏一捏，就是个空心方管了。没错，全部用手捏。捏到天荒地老，总算搞定了第三步。蒸熟趁热，赶紧接下来晾晒，不然可就不好撕下来了。晾开之后是透明的，我这猜的配方貌似成功了。裹了油纸果然很轻松就能脱下来了，趁半干的时候剪斜角就更像了。成功了第四步的我有点迫不及待了，先舔试一下。
好忐忑呀，不会翻车吧？哎，起来了起来了，哇，赶紧压一下，得让它受热均匀。这里有个友情提示，千万不要用塑料网。废了。哇，喷的好成功啊，太好看了，好激动啊，好激动好激动。最后再撒个灵魂的番茄料粉，拌一拌呀，抖一抖，搞定。这个还原度还挺高的嘛，脆度也没问题，空心也 OKK。猫走了啊！造孽！为了教训他这臭毛病，我把吃饭贼斯文的培根找来了。行，那就这么说定了啊，咱们周日见。李斌要来呀、啊？你打算做什么？吃培根？吃什么不重要，关键是我想让你学会怎么吃饭更优雅。优雅呀？优雅不是娘。培根我打算自己做，不做不知道，一做原来这么简单。做个十分钟，一定要蹂躏到位，放到晾晒架上，再放到冰箱冷藏一周，颜色看着不错。先把它洗干净了，冻一下比较好切。哇，四块能切这么多片，你以后都不用买培根了。先模仿个培根的经典动作，毕竟我也是个优雅的美食博主。他应该知道我比较爱做小吃吧，所以今天脆骨的鸡腿用火腿肠假装一下，裹一层芝士片后，培根上场，这么交替编织成一个长方网，再把鸡腿裹进去，像不像个鸡腿手雷？我这创意是不是能摆个摊儿去？丢进烤箱烤个3-7-20分钟，哇，这烤的我都得给自己点个赞，怎么这么有才？切的时候就能感觉到屏幕前面都流了一地哈喇子，哇，外焦里嫩，再淋个甜辣酱，这就是我给培根做的培根鸡腿。我还有个菜呢，这个老厉害了，用椰浆调牛肉馅，顺一个方向转转转转转转晕它，再把煮了4分钟的溏心蛋包进去，太大成个肉毛蛋，再用培根缠个十字肉带，就可以丢进烤箱了。滋滋滋滋滋叮！哎呀妈呀，太香了！冲着这个交叉的十字再剪一个十字，蛋就露出来了。香甜口味的沙拉酱，青海苔还是上次花花做章鱼丸子拉下，正好帮我的培根牛肉丸子拉高颜值了。哇，怪不得这个小吃每次都排队，这满满的酱汁配着肉蛋培根。你待会儿好好学着点儿。你今天沾光了，这是给培根准备的培根大餐。令人不适的瞬间。我走在长街中。管不要没事。我走在长街中。杂乱细小肠。慢慢吃啊。一晃退入长桥。哎，掉地上了。继续吃啊，他吃多少？你看，饱了，我饱了一点。一晃退，走开！哎呦我去！哎呦我去！